院旗执行癌复发，这两天传出情况不太乐观，而下午1点半左右，于天带着于院旗的一对儿女来到医院探病。证实于院旗已经签了放弃急救同意书，来听一下邵道访问。今天我要跟他讲，我爸绝对不会放弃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一定要救。如果我们一起来，毛不好，我怕，我不会，他跟我讲，因为我太傻，看，就说我不会那么容易死的。他跟我讲这一句话，我就很感动。他最严重的是两个肺，那个X光拍起来，两个几乎都白色的，等于都已经感染了吧？他现在是用全氧在呼吸，所以医生我也有碰到主任，他的大夫，他也是跟我讲说，就让他不要受痛苦就好。 我听了当然很难过。于天难过，数度哽咽，说月琪打了吗啡止痛，意识都不太清楚。跟主治医师谈过，能用的药都用了，希望大家帮他集气，挺过难关。